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电子小五，又是到粉丝的一个12伏标示5000W 的裂变器。这个快递比较爆裂啊，把这个都摔弯了。描述故障是没有输出，我们直接来测一下输出端，看有没有短路。果然是短路的啊，有导通值就证明一定有 H 小管子击穿，正常应该这样显示。螺丝打下来，这个机器好像修过，看一下几颗螺丝都不太一样。拆掉所有螺丝，打开，我去看这个后机，果然是修过的啊。还有这边的电阻，继续拆下主板，主板已经拆下，我们测量一下后机的 H 小管子，果然已经击穿。这边铜箔都拆没了，随意测量一组前级的管子也有问题。我们认真看它的漏机已经烧断，还有这些，看来前级部分管子也是击穿的。我们看板子的另外一面，这个机器它是由2个494驱动的，是一个修正波的。就像我的思路是把后级的 H 桥全部拆掉，先把前级修复，直流高压正常了再修后级。好了，后级的管子已经全部拆下，把焊板处理好。这个之前就拆掉了，再拆一次，现在是雪上加霜了，不过还好还能恢复。然后这里的电阻是0805规格的啊，要换回去，这样子的话呢容易断裂。前级烧坏的管子全部拆掉。经查前级驱动上4颗图腾3极管已经软击穿，已经全部更换掉。接入12伏电源，上电来测试一下前级的波形正不正常。地线夹子接地。探头的夹子接场相管3级控制级，然后开机。有波形了，不过不是很好看。我们接下来按这个自动，好漂亮。我们来看一下波形的幅度，12伏正常，占红比43%，然后震荡频率35K 赫兹，正常。好，先关机，这样证明前级驱动没有问题了。接下来我们装回好的管子。再次接入电源，电流正常，直接开机，测量直流高压290稳定正常。经测量后级驱动电压，发现有一路高端有驱动波形，测这一路没有，测这路低端正常6.5，另外一个低端6.4正常，高端有一路不正常，需要修复。经检查发现是 D34软击穿。我们看 0.1 的导通值不正常，看一下对应这组高端的 D32， 正常为 0.56。好了，更换好2极管，我们再次测量，这次正常了。开路测量这只怀疑损坏的2极管，已经是 0.1 的导通值不正常。高端的这2只2极管它不是放电2极管，它是反接在开关管结实2端的。如果它短路或者软击穿之后呢，造成这2端没有电压或者电压不足，这样子会导致开关管炸毁。低端这2只呢，它是放电管，因为它是串在开关管3级和驱动芯片输出端的。好了，再次上电，我们测量这一组的输出已经 OK 了，之前这一组高端也没有问题。这个板子的设计呢，它是高低端不接管子都能测到驱动波形的电压，有些电路结构呢是测不到高端的波形电压。接下来我们就装回原装管子，它用的型号是40N60。好了，后级的管子全部装上，接下来我们再次接入电源，直接上电。好了，显示正常，实测输出电压220正常稳定。好了，这是我们这个裂变器就已经完美修复了。好了，最后感谢大家收看。